果然肖战的恶毒本性还是没改啊！给没来发布会的鹏鹏模仿小等闲，还叫人家够总。孩子，你爹在偷偷蛐蛐你呢。你昨天没来，才对我们发布会就是没变，他很冷静，非常冷，超冷，坐在那个沙发上面。我们现场有的时候龚总，对，说龚总。他花絮有一段，他会主动的坐在这里吗？其实也不是主动，是我把他给搂过来的。不仅如此，我们鹏鹏也没逃过恶童的魔爪。恶童在口碑这一块还是太绝了。三位简单介绍一下在作品中的角色吧。你先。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彭昱畅。谁掉眼泪最多？我吗？就是吧，不是我，是你，我只有弥德福和结果，其他没有。一句话来推荐一下这部电影吧。你来呀，德贤！每个人都要说，你来呀，德贤！每个人都要说，那就是用德贤景致的心态去拍了一部德贤景致，希望大家可以喜欢。